我们今天呢要到老师的农场去看。哦，让我们一起去农田吧！既然老师不是上课了，不用再上数学课了，今天可以去种田了。然后这里后面还有教室说，这是全部了。啊？这是全部？哦，不，我认真的说，这是全部了。停下来，这里真的没有任何东西。我怀疑你哦。哦，你确定你知道看这边里面是什么？OK， 是什么呢？ Gotta sweep sweep sweep。 好，真的没东西啊。走吧，我们赶快搭巴士去老师的农田看一下。老师看起来是种什么的？哎，哦，是种玉米的玉米农田。哦，那么给我们时间了174秒，我们要干嘛？哈啊，我们在这里干嘛？老师你要教我们种田吗？我们要干哦。那边有个棋子，我们应该是要到那里去吧？是，我们应该是要走迷宫。老师，你可以来带我吗？哎，走迷宫，哎，史上最难的游戏。怎么这里到处都是玉米啊？我可以拔几根下来吃吗？一边吃一边走会比较好吧？我们直接往它的方向前进就可以到了。对，就这种逻辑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哎，要到了，要到了，哎。哎，还蛮快的，哎，该不会5秒钟就通关了吧？这魔族，哎，就在隔壁而已，哎，走哪里？哎，这里好像有别的东西哦。More welcome inside to come。他说有什么奇怪的玉米，什么要来了？啊，奇怪的玉米是有 UFO 要画圈圈的吗？看一下棋子的话，应该在这里吧。One lap later。到了吗？我到了。诶，这么简单？耶，你到了，恭喜你！你现在呢？可以回家了，不用上课，不用采玉米。我只是让你来走路而已啊。玉米什么的，你没有得吃。为什么啦？哈！而且这个棋子是在动，这个棋子会动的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在这里啊。哦，没有棋子，这个棋子会跟着角度变的。你看，我们现在看它在里面。哦，我们走出来，它就在外面了。哎哎，我的嘞 ！Let's go to the farm。去你的头啦！去你农田干嘛？好，我在这里，我就不要去拿国旗了。国旗在那里，我不要拿，我就躺在这个玉米农田，看这天上的搞完云，期待着 UFO 来袭击我。不是啊，老师，我到底来这边干嘛的？有更多奇怪的玉米农田，那我来这边干嘛？还说地上我走的这个路是 UFO 画出来的，啊，画圈圈画出来的，所以我是在参观世界奇观的就对了。What the hell？ Five minutes later， 剩下5秒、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老师来了吧？What？老师来，老师，哦，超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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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等一下，我要到游戏边界去，你不要过来 ！Oh my god！ 哈，哇塞 ！Welcome to the Balding Farm Basics。直接把我打出来，打回娘胎！哈哈哈哈！笑屁啊！那我们先回到学校里面去吧。Oh hi！ Welcome to my schoolhouse。我是不是撞到鬼了？哈哈！Roblox。OK， 是 Roblox 的游戏角色啊。其实这个校园呢，不是普通的校园啊，重点不是 Roblox， 而是一堆机器人变成了非常恐怖的角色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。Problem one, two, good one。哎，你刚刚变回老师了吧？我有看到，你变回老师了。那这样呢？直接变成老师啊？又变成 Roblox？ 你到底是谁啊？到底是谁啊，老师啊？开门啊，这个什么门谁关的？看不到东西，好大一根啊。好大一根哦，老师拥有好大一根啊。 What the hell， 这什么东西？ OK 不管怎样，我们重点是推推机器人，我要去找推推机器人。 Hello， 啊，你是谁啊？啊，拜拜，咕咕哦，你可以告诉我一下。哇，这个门也太酷了吧，问号。Oh my god， 吓死我了！ Oh shit！ 为什么你变成这么快？哦，
等下我现在全身还在抖。你给我记住 Roblox 啊，不要跳。我听到 Oh my god， 原来消失了啊，我的嘞，原来真的是恐怖的嘿，哇！可是他直接又出现，又出现了，来了来了来了 ，Oh my god！ 哎呀，Oh my god！ 哎，太可怕了吧，太血腥了，为什么只剩下一个头？哇塞，为什么有大哥的包底啦？变大呢？我的天，你是校长，你这么小只。What？ 你看，推推机器人，他去哪里了？推推机器人，他变成一颗头了啦，啊，只剩下一颗头了啦，不要再为难他了啊！完了，我的人生完了，我被鬼缠上了，完了，我要死了！等下，No！哪里啊？你在哪里？你人在哪里？没看到你啊！你怎么在这里？校长，有人霸凌我了！校长，你看，他胸口还有一个爱心哎！对，抓，对，对，干得好！No！你怎么突然间出现我面前？等下，让我进去这里！等下，不要！为什么？剩下缺本？No！你为什么要消失在我面前又出现？来，你在哪里？来，推推机器人在哪里？我准备好剪刀了，让我复仇一下嘛！不要躲起来，在这里，推推机器人在这里，我准备好剪刀了。你是哦，在这里头出现了吧？哈哈哈，剪掉你的眼睛。转圈圈呢？好，他绝对有病啊！不要管他。我的手机在对对，长尺怪人来了！喂 ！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！ 你们走开！不要推我回去了！汽水，为什么你要推我自己？等下，让我回去！不要这样了！汽水推机器人，然后推机器人推到我。哦，一个王八蛋的循环行动。OK， 我们来到这里，这里其实没有什么重要的啦。这个模组的重点就是推推机器人隐形化，然后变成一颗头而已。所以这里如果没有，你到底在生什么气啊？你有什么问题？变小？哦，你的齿好大，这里的人变小而已。正所谓小的人通常会比较大。我是说齿，还有手掌，脚趾没有那个部分。你看这个人小，可是他的香蕉，特别的大，对，可以吃的哈。我说真的可以吃的。然后这个画面你看，不要，要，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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